们用 iPad 啊看这个 Netflix 的时候，使用无线的方式投影到这个电视萤幕，通常我们会怎么做？很简单，我们的通常做法就是把它拉下来，然后这边有个无线投影的这个符号按下去，但是你会发现你只看得到这个 iPad 的桌面的画面，但你打开了这个 Netflix 的 APP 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奇怪，怎么没有影像呢？原来啊，在几年前啊， Netflix 有针对于这个 AirPlay 这个投影的方式有进行封锁，也就是说啊，你要用无线方式将 iPad 的 Netflix 无线投影到这个电视上面是会被锁的，是无法看到的。那有没有办法可以解决呢？当然是有的，因为 Netflix 只有针对于无线投影这件事情它做封锁，那它没有针对于这个走有线的这个 USB 的 Hub。 那你怕的话，你就用这个原厂的 Apple 的 USB-C to HDMI 还有 to USB-A 的这种 Hub， 你就把它连接下来，然后呢将电视的 HDMI 连接上去，这样子，这时候 iPad 的画面就会投影到电视上面去。我们就打开这个 APP Netflix， 打开来，然后打开来播一个影片，你看没有问题吧？你看有影像有声音都没有问题的。那一定大家觉得说不对啊，那为什么我家的这个实体的 USB-C 转 HDMI 的线是无法的？嘿嘿，有可能你用到的是这种线，这种大概两三百块，那为什么这种线不行的？是这样子的，我们刚才看到是 USB-C Hub， 它是实体的 HDMI 输出，但是这种线啊，你虽然看起来是实体的线，可是它并不是真正的实体。我们实际连接一次给你看一下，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我们先将这一条线的 USB-A 给它供电，然后呢，这个 USB 的地方你就连接你的传输线。如果你是 Lightning 的 iPad， 就用 Lightning 的传输线 ；USB-C iPad 就用 USB-C 的线。好吧，连接下来，我就连接到这支 iPad 给你看一下。然后你就看到了这个信任跟不信任的提示符号，好，那你就按信任嘛，然后打上你的密码，这样就不是所谓的实体的 HDMI 输出哦。所谓的实体 HDMI 输出是像刚才这样子的 USB-C 的 Hub 一样，插上去之后，然后呢连接这个电视的 HDMI 的线就有画面了。但是这还要经过一个步骤，就是手动信任不信任这样子，这样就不是实体的。当我的iPad 或 iPhone 连接的这个副厂的这个传输线之后，刚刚已经按了信任跟不信任，我按了信任之后，然后就影像投影到这个电视萤幕嘛。那我打开这个 Netflix， 你会发现它只有黑画面而已。你看一下，试试看，播播看。你看它就这边滚来滚去，滚来滚去，它就播不出去了，就是这样子。还有另外一种投影方式是像类似这种 Hub， 它是给它供电之后，它虽然不会出现什么信任不信任，可是它会叫你做一件事情，我给你看一下。然后这边有 HDMI 输出，它要怎么 HDMI 输出？它必须还要手动拉下来之后，然后按这个投影到这一个设备这个地方按下去，才这时候画面才会跳到你的电视上面。你看，这样才会出来嘛，这样子。然后一样的道理，我再打开这个 Netflix， 这个播放，它就这样滚滚滚，只有声音没有影像。你看，就这样子。好，刚刚我做了两件事情，一个是按信任跟不信任，另外一个是要按投影的动作。这当然就不能够实体的 HDMI 输出了，这我就归类于其实它都还是走这个 AirPlay 的这一种技术范畴。那我们必须真的是要使用的是这一种真正的实体的 USB-C 的 Hub 才可以使用。我们再总结一下刚才讲的东西，我们刚才讲是说要实体的 HDMI 输出，所谓的实体 HDMI 输出并不是说它长了这边有实体 HDMI 输出，不是这样子，是指说当那个像这个原厂的装置连接到 iPad 之后，它就直接出现在电视的。那你看这一种虽然是有实体的 HDMI 的输出的这个接口，问题是啊，你在你的 iPad 上面还要按什么信任不信任啊，或者是还要按什么投影的那个动作，这就多了一道工序啊，这就不是实体了。好，
我们再讲专业一点啊，所谓的实体的 HDMI 输出，以 USB-C Hub 来说，就是要符合所谓的 DP Optimal 这样的这个 Hub 才可以连接到这个 iPad。那 iPad 还有一些很龟毛的地方啊，你 USB-C 的 iPad， 如果你是用 CPU 是用这个 N1 CPU 的话，那可能就没办法投影。所以我建议你啊，你为了不要纠结在这些事情上面，你就直接用这个原厂的。Apple 原厂的 USB-C 的这个 Hub 保证没有问题，你总不能说原厂出来的结果不能自己投影自己吧，不可能啦、啊、你反正就买原厂的。那你买这种所谓的有所谓的 DP Optimal 的这一种 USB-C 的 Hub， 你就要考虑到说这个你的 iPad Pro USB-C 的版本是不是 N1 CPU， N1 CPU 是不行的啦、啊、那这是所以啊，这个就要特别的小心，要特别注意啊。好，那我来考大家一下，最近啊，在募资平台不是有拼命的一个广告，一个就是那个将 iPad 啊无线投屏到这个电视萤幕上面啊。你不是说 AirPlay 不能，为什么可以？嘿，就是它的玩法就是这样子，它有所谓的 T 叉跟 R 叉 ，T 叉端就是接一个类似这样的东西，把它接进来，这样子。然后呢 ，R 叉端呢就是一个这个。HDMI 输出的，然后就供电给他，然后我把接上这个电视给你看，然后供电给他，然后我把电视打开来，你看画面丢出去给他了，是无线的哦。那这样有没有违反这个 Netflix 的原则？我们看一下，看 Netflix 看得读得到吗？在播，哎、欸。竟然有画面欸，欸，不是说 Netflix 禁止无线的投影吗？怎么还可以这样子实现？其实啊，这东西只是做一个小小的技巧而已啊。你看这一根东西，这个无线的这一根东西，你就把它想成就是这个 USB 的 Hub 这样子。那 USB 的 Hub 不是这边有个 HDMI 出来吗？然后再把它塞一个这个 HDMI 转无线的，然后把那 HDMI 的无线跟这个 Hub 整合在一起，就变成这一根了。然后 HDMI 变无线之后，再由这个家伙去收，这个是 HDMI 的接收端去收。所以你会感觉好像是违反了 Netflix 的原则，事实上没有，它的骨子里还是走这个 USB-C DP Optimal 的模式，所以没有违反那个 Netflix 的游戏规则。也就是用这个东西做出很多障眼法，你可以做出很多变形的一些玩意出来啦。那它不是假的啦，它是真的，它就是一个 USB-C Hub DP Out 模式，再加一个 HDMI 的 T 叉，然后这边是 R 叉，这样子丢出来。我们今天讲比较深入一点啦，大概就是这样玩的。那这东西它当然是可以播这个 Netflix 啊，那没有问题的。好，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是什么？连接电视是很简单的、啊，因为电视没有所谓 HDCP 问题。电视它是显示装置，它不会做录影啊，不会做一些 copy 的动作，所以没有问题。那我们下个阶段是说，将这个 iPad 连接到这个电脑的 OBS 上面，然后去做这个录影的动作。那大家一定会很好奇，是说，那这个原厂出来的这个 HDMI， 它到底是不是有 HDCP 还是没有的？到底有还是没有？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做个详细的分享。我们做的事情是绝对是合法的啦。我拿的截取卡保证是没有 HDCP 破解的截取卡。那你等一下的这个实验会让你非常的吃惊。接下来、啊、我要将 iPad 的这个 Netflix 的影像透过视讯截取卡灌到这个电脑 OBS。我采用两张的视讯截取卡，这两张视讯截取卡都没有 HDCP 的破解。我这里都是用合法的方式来解决这件事情。这个是啊 1080p 的截取卡，当你这个 iPad 的这个 HDMI 连接到这个截取卡的时候，我的这一支 1080p 的截取卡，它有所谓的 EDID， 会告诉说这个装置说，哎呦，请你丢 1080p 过来哦。好，这是第一张哦。那第二张这一支 4K 的截取卡，是原刚的 4K 的截取卡。当这个 iPad 的 HDMI 的来源接到这个截取卡的时候，截取卡的 EDID 就会告诉这个 iPad 说，请你丢出 4K 给我，请你丢出 4K 给我。那这样会有什么问题？两张的 HDCP 都没有破解哦。我们来实验给你看一下。
首先连接这个 1080p 我们公司早期的截取卡连接到电脑，然后将 HDMI source 来接到这上面去，然后呢打开这个电脑的 OBS 打开来，然后到这个168这边，你看有看到画面。好，那我再播这个 Netflix 给你看一下，这个播放。有声音喽，你看。好，是有画面的哦。然后呢，我现在换一个，换成这个是原钢的，好，接上来。4K 的截取卡，然后呢，我将它的视讯来源给接进来，然后再打开这个 OBS， 看一下，到这边来，看是没有画面的，你看画面出不来哦，你看，好，那你说是不是截取卡接错了？没有啊，我播一次动作给你看，我接摄影机给你看，摄影机。这个是正常的摄影机，你看没有问题吧？有画面啊。那你看把这个画面再接到这个 iPad 上面是没有的啊，是没有的。那一样的道理啊，我现在是用 iPhone， 你就用原厂的 Lightning to AB 的转换头接进来之后，然后 HDMI， 我先接到一支 1080p 的截取卡。没有 HDCP 破解的哦，接进来，然后再打开这个 OBS， 你看是有画面的，然后再播这个 Netflix， 你看没有问题吧？有声音有影像，没有 HDCP 破解的 4K 截取卡会怎样？一样的，它是画面还是出不来？出不来的，大家有没有觉得非常有意思啊？一样都是没有破解的 HDCP 的截取卡，一只是 1080p 的截取卡，一只是 4K 的截取卡，一只竟然抓不到 ，4K 的抓不到 ，1080p 竟然抓得到，是这样子解释的。当你这个 iPad 或 iPhone 的这个 HDMI 输出连接 4K 的截取卡 ，4K 截取卡就会告诉他说：“哎，请你丢出 4K 给我。”然后他知道说，哎，我要丢 4K 哦，然后他就把这个 4K 的 HDMI 把它 HDCP 给包进去，所以说它的 HDMI 输出就是带有 HDCP。好，那在这一支呢，他是说，来哦来哦，请你丢那个 1080p 的 HDMI 给我。这时候他就想说，啊， 1080p 还好啦，没怎样。然后呢，他的 HDMI 出来就没有带 HDCP 的保护，就这样子。你有没有觉得非常的瞎？当你用这个 iPad、iPhone 播出 Netflix HDMI 输出的时候，它不见得会有 HDCP 保护哦。如果前面的这个截取卡是用 1080p 的截取卡去做截取的时候，然后呢，这个 iOS 的系统就会把这个没有 HDC 保护的 HDMI 丢出来，这时候你的 Netflix 也是相当于没有保护啊。那但是如果你用这个 4K 截取卡去接的话，这个 4K 截取卡就告诉他说，哎，请你丢出这个 4K 的，然后这个 iOS 才会把 HDCP 的 HDI 把它加进去，这时候你的 Netflix 才会受到保护。那有没有办法不要做 HDCP 破解的截取卡，然后又是 4K 呢？当然是有办法的啊。像我们公司这一支，一直大家都以为说它有 HDCP 的破解，事实上没有啊，是怎么做到的？很简单嘛，我就把秘诀告诉大家，很简单。它虽然是 4K 的，但是我的 EDI 是丢给这个 iPad 或者是 iPhone 是 1080p 的，所以前面的这个 iPad、iPhone 它就以为我是 1080p 的截取卡，所以我就可以顺利截取啊。那这次可不可以做 4K 的截取？当然也可以啊。虽然我是丢这个 1080p 的 EDID， 这个前面的装置也不见得一定要丢 1080p 啊，这个装置也可以手动设定成 4K 输出嘛。比如说一些多媒体播放可以手动输出成 4K， 这时候我还是这样可以截取 4K 的啊。那我这样做的好处，我这次截取卡做成 1080p 的这个 EDID 丢跟大家讲，
这时候好处是说，这个 iPhone 啊，它就会丢出 1080p 的画质出来。那事实上，你的 iPad 或者 iPhone， 你走 HDI 输出，你也只能丢 1080p 的这个 HDI 视讯格式，你没有必要丢 4K 的这个 EDID 给它。所以你只要在这上面 EDID 改成是做 1080p 的这个 EDID 就可以了。这样子做的话，你就可以用不用破解HDCP 的方式来顺利截取这个 iPhone 或 iPad 的这 Netflix 的影像，这是合法的哦，因为我没有破解 HDCP 哦。一样的道理，我将这个原厂的 Lightning 图 AV 的转换器的 HDMI 连接到这个我们公司 Fable 179 Plus 的截取卡，它没有 HDCP 的破解，它只是 EDID 是 1080p 的。然后接进来之后，我们来看看 OBS 会不会有画面，打开来。哦，你看有画面嘛？那我打开 Netflix， 我没有破解，完全没破解，只是 EDID 改成 1080p 而已。你看有画面，有影像啊，有声音哦。然后这个是 USB-C 的 iPad， 那我用这个原厂的这个 USB-C to HDI 的转换头接进来，一样的道理，把它连接进来。这时候 OBS 就会有画面了，稍等一下，你看有画面了吧？然后我再播 Netflix， 关于啊这个 iPad 或者 iPhone 的这个 Netflix 投影到这个电视萤幕，这个 Netflix 啊，它杜绝了使用这个 AirPlay 这条路径，也就是说你没办法直接用你的 iPad 直接投影到这上面，用无线的方式。但是它没有说它会锁其他有线的方式啊。那有线方式，比如说像这个 iPad USB-C 的版本，你就用 USB-C 的 Hub。那如果你真的怕来怕去的话，哎，不用再纠结了，你就买这个原厂的这个 USB-C to HDMI 的这个 Hub， 这样一定可以用。那它可以保证的，就可以投用有线方式连接到电视。那如果是 iPhone 的话，那你就买这个 Lightning to AV 的转换头，保证啊可以让你的这个 iPhone 上面的这个 Netflix 投影到这个电视萤幕。那再来啊，我讲说电视是好处理的啊，因为电视没有 HDCP 的问题啊。比较难搞定的就是如何将你的这个 iPhone 的画面丢到这个电脑 OBS 上面去做处理、做录影。我们采用的是正当的这个没有破解 HDCP 的截取卡。那我刚才有做个实验嘛，就用这个 1080p 的截取卡跟这个 4K 的截取卡。只是非常好笑的是，针对于你用 1080p 的截取卡， 1080p 的 EDID 会告诉 iPhone 说，请你丢出 1080p 的画面。这时候呢，你的 iPhone 它不会去做任何 HDCP 的加密。相反的，如果你用这个 4K 的截取卡，它会这个 4K 截取卡的 EDID 会告诉 iPhone， 请你丢出 4K 给我。这时候 iPhone 的作业系统 ，iOS 的作业系统，它就会说：“啊，我把 HDI 给它加密，加 HDCP 的保护。”这时候这种 4K 的截取卡走合法模式一定看不到的。当然了，你干嘛要丢 4K 的 EDID？ 所以我们公司有做出一款这个4K 的截取卡嘛，我们不丢 4K 的 EDID 啊，我们还是丢 1080p 的 EDID 给这个 iPhone 嘛。那他一样收到，他就以为我是前面是 1080p 的截取卡，一样的就可以截取到。我完全走合法的模式，我没有骗他哦，这是合法，因为他自己 iPhone 不丢这个带有 HDCP 的 HDI， 不能怪我啊。所以我们是走合法的模式啊。那当然，我们的截取卡是 4K 的，如果你的 source 来源端他强迫丢出 4K 出来的话，我也是可以接得到啊，没有问题的。